聆听国内大事，纵览天下新闻。今天小五要和大家分享的是，美国侦察到中国3000架飞机不翼而飞，惊出一身冷汗，知道用途后瞬间哭了。30艘航母都不够他们撞啊！近年来，中国的军事实力可谓是突飞猛进，百花齐放，很多的新式武器都层出不穷。新的武器出现，必然会淘汰老式的武器。退役的武器要么是直接回炉重造，要么就是被放到博物馆让人们观赏。但是中国做出的一个举动却让美俄很诧异。中国把大批退役的歼6和歼7战机重新收集起来。中国如今都有了歼20这样类似于5代机的战斗机，为何还要保留大量退役的歼6、歼7战机呢？原来中国回收这些武器是有原因的。众所周知，航母是一个国家综合实力的体现和象征。能够拥有航母的国家，无论是在军事实力还是在经济基础上，都有着雄厚的资本。所以，如何批量研制出能够对航母实施狼群战术的武器是重中之重。最近，中国的专家们就想到了一个比较好的点子。利用废弃的飞机来进行自杀式攻击，把报废的飞机改装成无人驾驶的战斗机，然后飞机上携带导弹，对航母进行铺天盖地的轰炸，几百颗导弹航母可以拦截。那么成千上万架飞机呢？以往废弃的飞机都是拆除进行材料回收的，但是中国把大批以前退役的歼6、歼7战斗机重新利用起来。这让美日感到很是畏惧。要知道，这批战机将近有数千架之多啊！由于它们只需装置上 GPS 和北斗导航系统，以及飞行姿势自动驾驶控制系统、自动导弹发射系统等等，就完成了无人制导。相似于对陆攻击巡航导弹，可攻击空中固定目的，如机场、军港、指挥中心、发射阵地及其他各类军事目的。日新如今的技术，把退役歼老战机改成无人攻击机，或者称为发射平台或者炸弹运载具是毫无压力。歼6改成无人攻击机后，完整能挂载，这样解放军凭空多了几千架攻击机，兼具自杀飞机。他们还能够挂载50至250公斤卫星制导炸弹，一天24小时不连续攻击，在特定区域出击和返航，将打形成一新的米格走廊。卫星炸弹的坐标在起飞前设定，无人机飞到目的地或者射程内投掷终了再返航。如此一来，比自杀式攻击更有威慑力。而且自身它们就能够作为自杀式攻击机运用，反正是废物应用，耗费弯导的防空导弹还是非常划算的。改造后的无人机还能挂载水雷，在预定的海域，如港口、航道上停止布雷作业，用来封锁作战对象的港口和海上运输线。这是一种遏制对方的经济命脉、耗费对方实力的作战方式。解放军节俭持军的传统，中国军人能把很多外界看来无用的东西，打形成价钱低廉的新式武器。2010年，歼6战机正式退出中国空军序列，但是在2013年，美国著名的兰德智库称，解放军将数千架歼6改成无人攻击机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关于解放军的数千架歼6无人机对敌机群攻击的江湖传言一直流传。这个大型的无人攻击机群即可攻台亦可打击美军航母，被传得神乎其神。可惜的是，毕竟这是江湖传言，因为时至今日，3000架无人攻击机短时间起飞攻击目标，不管是解放军还是美军都无法做到。但是，中国最近发布的一项技术的突破，实现这样的战法或许很快成为现实。2016年11月，在珠海航展上，
中电科宣布完成67架无人机集群实验，超过美国海军此前进行的50架的无人机集群实验。随后，在2017年1月，美国国防部突然公布了美军3架 FA-18释放103架无人机的集群实验，这被视为是美国军方针对中国67架试验成功的回应。时间仅过去了5个月，中电科再次发布消息，完成了119架固定翼无人机集群试验，再次超越美国。中美两国互相刷新无人机集群试验的数据，速度之快令人咂舌，年内极有可能突破200架试验数量，3年内突破1000架基本没有什么悬念。为何中美在这项基础上较劲？无人机集群智能被认为是未来空战的一项颠覆性技术，这项技术可以通过空中组网、自主控制、群智决策实现无人机密集起飞、空中集结、多目标分组、编队合围、机群攻击等动作。没有集群智能的歼6无人机只能单架起飞，按照最小起飞间隔3分钟算，每个基地1小时只能放飞20架，3000架要起飞150个小时，起飞要6天多时间。起飞后的歼6无人机就是一枚发射后的导弹各自飞向目标，无法进行集结，形成密集的波次打击，对方可能连防空导弹都不用就可干掉飞来的无人机。实现集群智能的歼6无人机3000架实施密集起飞，估计也只需要12个小时。无人机之间可以敌我识别，并可在空中分组集结，对不同目标进行集群攻击。最厉害之处是无人机可根据收集到的战场实况数据，智能化处理，及时调整攻击状态。在集群智能技术发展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3000架歼6杆无人机进行集群攻击是可以实现的。但是这仅为顺着兰德智库再讲一个故事，中国不太可能使用歼6无人机作为大规模集群攻击工具。媒体报道，中国造了5000多架各种型号的歼6，但实际只有几百架被改造使用，主要还是作为无人机靶机存在。一旦该技术被应用在先进的巡航导弹上面，远比歼6的无人机攻击力强大。中美在该项技术上的较劲，目光不太可能停留在退役的战斗机利用上，而是在占领未来战争的制高点。在无人机的研发上，中国与美国没有代差，实际上美军海军也在采购中国产的无人机。随着中国大量的第3代作战飞机的退役，歼6、歼7、歼8飞机开端陆续退役，改为无人机是极低本钱、废物应用的极好次序。无论是经济效益还是军事效益都十分高。试想，当统一战争开端之际，用高科技电脑控制的无人机能够停止机群攻击或者停止电子干扰，当密密麻麻黑漆漆一片飞临湾岛的上空，那是何等的壮观！这局面足以让任何敌人胆寒，大大减少解放军飞行员伤亡。退役的战机改造成无人机进行攻击航母，这比东风导弹的灵活性强，关键造价还低廉，这下美制可算是睡不上觉了哦。美专家直言，这样一来，美至少得造30艘航母才勉强能够应对，而这将是美无法承受的开销。美媒体称，这样一来，美被拖垮将是迟早的事。中国人的谋略的确让人佩服，这招实在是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若把2代机改装成无人机，也需要付出不菲的代价，即使低于反舰巡飞弹和弹道导弹，其可能取得的作战成果也远不能与这些新型打击装备相比。所以，想改写2代机的命运，难度非常大。军事专家指出，将2代机改装成无人攻击机的代价不菲，
即使低于反舰巡飞弹和弹道导弹，其可能取得的作战成果也远不能与这些新型打击装备相比。好了，关于这个话题，小五就先说到这里。喜欢小五的朋友别忘记点赞、转发和订阅。如果您有任何的看法或观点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聆听国内大事，纵览天下新闻。今天小五要和大家分享的是，美国侦察到中国3000架飞机不翼而飞，惊出一身冷汗，知道用途后瞬间哭了。30艘航母都不够他们撞啊！近年来，中国的军事实力可谓是突飞猛进，百花齐放，很多的新式武器都层出不穷。新的武器出现，必然会淘汰老式的武器，退役的武器要么是直接战术的武器，是重中之重。最近中国的专家们就想到了一个比较好的点子，利用废弃的飞机来进行自杀式攻击，把报废的飞机改装成无人驾驶的战斗机，然后飞机上携带导弹，对航母进行铺天盖地的轰炸，几百颗导弹航母可以拦截。那么成千上万架飞机呢？以往废弃的飞机都是拆除进行材料回收的，但是中国把大批以前退役的歼6、歼7战斗机重新利用起来，这让美日感到很是畏惧。要知道这批战机将近有数千架之多啊！由于他们这回炉重造，要么就是被放到博物馆让人们观赏。但是中国做出的一个举动却让美俄很诧异，中国把大批退役的歼6和歼7战机重新收集起来。中国如今都有了歼20这样类似于5代机的战斗机，为何还要保留大量退役的歼6、歼7战机呢？原来中国回收这些武器是有原因的。众所周知，航母是一个国家综合实力的体现和象征。能够拥有航母的国家，无论是在军事实力还是在经济基础上，都有着雄厚的资本。所以，如何批量研制出能够对航母实施狼群须装置上 GPS 和北斗导航系统，以及飞行姿势自动驾驶控制系统、自动导弹发射系统等等，就完成了无人制导。相似于对陆攻击巡航导弹，可攻击空中固定目的，如机场、军港、指挥中心、发射阵地及其他各类军事目的。日新如今的技术，把退役歼老战机改成无人攻击机，或者称为发射平台，或者炸弹运载具是毫无压力。歼6改成无人攻击机后，完整能挂载，这样解放军凭空多了几千架攻击机，兼具自杀飞机。他们还能够挂载50至250公斤卫星制导炸弹，一天24小时不连续攻击，在特定区域出击和返航，将打形成一新的米格走廊。卫星炸弹的坐标在起飞前设定，无人机飞到目的地或者射程内投掷终了再返航。如此一来，比自杀式攻击更有威慑力。而且自身它们就能够作为自杀式攻击机运用，反正是废物应用，耗费弯道的防空导弹还是非常划算的。改造后的无人机还能挂载水雷。